最近，一个叫王纯的男人乘坐 SpaceX 的飞船上太空的事情引起了热议。他不是什么宇航员，也不是某个赫赫有名的商界大佬，甚至很多人根本没有听说过他。可他却做了有人有钱却没兴趣，有人有兴趣却没钱的事情。这位王纯到底是何方神圣呢？42岁的王纯出生于中国天津。2023年，他成为了马耳他公民。媒体给到他的标签是加密货币亿万富翁、币圈大佬、F2Point 和 Stickfish 的创始人。这两家公司是全球最大的比特币矿池和以太坊质押行服务提供商之一。据说上太空前，他的朋友在社交媒体上透露，没有结婚的他，如果人没了，他的比特币等于永久销毁了。这次就是这个有钱的男人自掏腰包搞了这个飞行任务，一起上天的4个人的船票也都是他付的。和他另外在一起的3个人也不是专业的宇航员，而是和他一起在靠近北极的斯瓦尔巴群岛相识的邻居。这3位船员分别是詹尼克·米尔克森，留住在斯瓦尔巴群岛的电影导演兼摄影师，以及来自柏林的机器人研究员拉贝阿·罗格，还有经验丰富的极地探险家和向导埃里克·菲利普斯。就是这样的几位非专业人员创造了历史。2025年3月31日 ，SpaceX 猎鹰9号火箭搭载的龙飞船坚韧号从佛罗里达将 Frame 2太空人送入了倾角90度的圆形轨道，飞行至约440公里的高度，宇航员得以直接飞越地球的南北极。以前人类的飞行太空任务，包括国际空间站的宇航员，都是看不到南北两极的。在这次任务之前，人类最接近极地轨道的载人飞行任务是1963年苏联的东方6号，其轨道倾角呢为65度，而 Frame 2的轨道倾角呢达到了90度，意味着它将垂直于赤道的方向进行飞行。正如王纯所说，他们之所以选择极地轨道，就是为了能从太空中看到他们相识并热爱的冰雪之地斯瓦尔巴群岛，而这是国际空间站无法做到的。他们实现了梦想，并创造了人类首次绕地球南北极轨道飞行的新轨迹。也许正是为了致敬这种勇敢无畏的探索精神，这次任务被命名为 Frame 2。这是一艘19世纪挪威著名极地探险船的名字，在挪威语中呢，它的意思是前进。这次 Frame 2的任务呢，有2个核心目标。除了刚才说到的呢，成为首批观测南北极的太空人以外呢，还要进行多项的科学实验。第一个就是首先要进行太空的 X 光扫描，这次是距离人类第一次拍摄 X 光片射线已经过去了大约130年。第二是测试2种血液流动限制的训练方法，评估运动症，追踪骨质密度流失的趋势。然后第3个就是在微重力情况下呢，要种植蘑菇。第4项实验呢是分析微重力对造血系统以及女性还有血糖的影响。第5项实验呢是回到地球后不依赖外部协助，进行自主的独立出舱。还有第6个就是首次使用便携式的核磁共振设备，在宇航员刚落地时呢，就立刻进行脑部扫描等等等等。另外呢，这次任务的着陆地点也是一个亮点，这是 SpaceX 5年来首次选择在美国加州西海岸作为载人任务的回收工作地点。王纯用日记也记录他有史以来的第1000次飞行，让我们也可以跟着他感受一下坐飞船是个什么样的体验。他感觉呢，进入轨道的过程呢，要比预计顺利很多，几乎感觉不到什么重力，也没有那种像是乘坐电梯突然下降失重的感觉。在微重力的环境下呢，最初的几个小时并不舒服，所有人都出现了太空运动症，大家都感觉到了恶心，还呕吐了几次。这种感觉呢，与在车上和海上的运动不同，你仍然可以正常的在 iPad 上进行阅读，但如果喝一小口水呢，就会引发胃部的不适，并引发呕吐。但经过了第1天的休息，第2天早上这个运动症就消失了。他们拍了几张 X 光片，然后他们就在南极上空打开了圆顶舱，欣赏太空美景。
这个舷窗宽约4英尺，是太空中最大的连接窗，提供360度的全景视野，这简直太令人羡慕了。听到这，你是不是很好奇，这位自费跑到太空上去晕船的王纯，他到底是什么人呢？你肯定想不到，在他的前同事眼里呢，他是一个有着孩子气的人，什么喝水指定要喝依云呐，办公室里摆着卡通沙发床，吃饭呢要精确计算卡路里，以及还有一个神圣不可踩的体重秤。圈内人呢送他的外号叫技术员。据说从刚有 QQ 开始呢，他就把昵称设为了1，然后每天雷打不动的改成了2、3、4，硬生生的数了8年。直到数字累加到了2523，而这个数字呢，成为了 F2 Paul 的名字的一部分。他对数字呢很是痴迷，背诵圆周周期率那更是基本操作了。最绝的是呢，传说他能把比特币私钥这种天书一般的东西硬生生的给背下来，难怪他敢不备份就上天。除了技术呢，他还是一个骨灰级的高铁千磁男，他能用周末坐火车刷出7万多公里的里程，1年2个月的时间在车厢里面思考人生。2013年呢，他用火车打卡完了中国所有的省份后，又开始想走遍全世界的249个国家。在工作上呢，他是个标准的卷王加细节控，不分昼夜的写代码、研究数学、物理，半夜工作更是常态了。对待同事、员工，从工作时说英语到标点符号大小写，都是有细节的要求的。他自己的英语也是自学成才的，而工作之外呢，他却显得格外的孤僻，因为他觉得这个圈子里的商人太多，说不上谁是朋友。他只是专注于自己的小世界，在跟团队吃饭也是基本上吃完了就走。据他说，他最大的乐趣就是阅读。他曾经沉迷于《平行宇宙》这本书，或许对他而言呢，仰望星空时人类的那点事显得就没那么重要了。至于王纯的财富密码呢，自然是比特币了。2001年，这位技术仔偶然看到了一篇关于比特币的文章，进行通宵研究后呢，大呼发现新大陆了。当时的比特币呢，几美金一个。他先是用苹果笔记本电脑搞了个 CPU 挖矿，结果忙活了一晚上呢，啥都没有。后来又跑去国外的平台用 PayPal 买，当时的比特币只是$8.7，他还顺手在淘宝上当起了2道贩子。折腾了几天后呢，他又觉得挖矿香，电费10元卖60元，血赚呀！于是他又找到了自己已认识的吴刚，也就是后来的必信大佬，他们合伙搞了一场乞丐版的挖矿冒险。几十块的二手主板，512兆内存条，4G 的 U 盘当硬盘用，整机成本200块，全靠显卡撑场面。租了个民房，还技术性的调整了电表，让电表倒转。折腾了1个多月呢，愣是挖出了大约7700个比特币。结果4000个交了电费，660个换了台 iPhone 手机，结果还被偷了。剩下的比特币在2013年比特币初涨到$17时，被他大手一挥全部卖了。也就是在那一年，他拉上了神鱼，在温州鼓捣出了 F2 Paul 鱼池，这是中国第一个正经的比特币矿池。这对性格互补的搭档把鱼池做成了全球顶尖的矿池。后来他又在泰国搞出了 Stickfish， 号称要做区块链界的谷歌。大家是否都好奇呢？他到底有多少个比特币呢？但谁也不知道。反正2016年时，他淡淡说了一句：6000块时呢，他卖了5000个比特币，买下了曼谷第一高楼的顶层豪宅。2017年的那场比特币才华丽的把王纯推上了神坛，币价当时冲破了2万美元。一向低调的他呢，罕见的在社交媒体上发出了矿场的照片。传说那时的 F2 Paul 每天净赚超过300万刀美元。王纯个人持有的比特币呢，可能突破了数十万枚。不仅如此，他还参与了狗狗币，运营过官网，拍过电影。鱼池挖出的狗狗币占总量的11%。他还放话，狗狗币到1美元时，他就买一个火星任务。时间呢，定在川普任期的最后一天。如今他坐在马斯克的飞船上天，也算是某种意义上的梦幻联动了。王纯的旅程始于数字与秩序，但他的内心却处于广阔天地，充满了对未知的好奇。
王纯的前女友曾评价他不像币圈的人，他的世界除了代码，只剩下星辰与大海。如果您觉得节目有趣，记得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分享我们的节目。感谢您的观看。